这节课呢，我们在学习 ES6 当中另外一种新的数据结构，叫做 map。其实跟 map 相对应的是对象，因为 map 呢其实也是一种键值对的形式啊。我们知道对象的 key， 我们叫 key value 嘛。key 呢有两种情况，一种呢我们可以用字符串作为 key， 另外一种呢我们新学了一种叫做 symbol， 也可以作为对象的 key。但是对于数总来说，它的 key 只有这两种情况，这样的话其实会有一些限制啊。但是呢，对于 map 这种新的数据结构，它虽然类似于对象，也是这种键值对的方式，但是它的 key， 也就是我们说的键值，它这个键值的范围呢，不仅限于字符串，其实各种类型的值都可以作为 key， 比如说对象都可以作为 key。我们呢一起演示一下 map 应该如何使用。我们还是新建一个文件啊，在第16个例子了吧，点 js， 然后呢入口文件当中把它引入进来。首先啊，我们去定义一个 map， 比如说 m 等于 new map， 上面我们定义的是不是 new set 对吧？上节课这种叫做 map。然后呢，比如说我定义一个对象，然后呢，它比如说有个属性 name 叫做慕课。然后呢，我现在想给当前 map 里面去设置值。上节课呢，我们学的 set 往里面放值是不是叫做 add 叫添加值对吧？但是你看，对于 map 来说，它是叫点 set， 这千万不要搞错哦。然后呢，第一个参数表示的 key， 比如说我现在想把对象作为它的 key， 我们试一试啊。第二个呢，对应的是它的内容，比如说我就写个 es 吧。然后呢，我们输出当前这个 m， 大概输出内容是不是 map？ 展开以后啊，大家你看 key 是不是相当于是一个对象？因为我们这边是 object 嘛。然后 value 的值对应的是不是当前我们这样一个 es？ 所以呢，其实 map 它就是这种键值对的方式，只不过它比对象更加强大的是它的 key 可以是不同类型的。当然你说我这边就是个 string， 那也没有问题啊，也是可以的。这是 set 叫做设置值。那接下来怎么获取呢？比如说我们在输出 m 点 get， 比如说我想获取到当前obj 这个 key 所对应的值，我们看是不是能够获取到当前对应的 es 啊。但是再次强调，上节课我们 set 遇到一个问题啊，就是说如果你添加跟删除的对象如果只是长得一样但并不是同一个的时候，删除是不是会失败？这边也是一样，大家注意啊，我设置的时候对应的是 obj， 它对应的是这个对象，然后呢获取的时候对应的是不是同一个对象，我说的同一个对象并不只长得一样，而是对应的是同一块内存空间，这个细节呢，大家一定要注意。这是设置，这是获取。那如果我们想去删除怎么办？大家看，我们 m 点 delete 也叫 delete， 删除当前这个 obj， 当然也要是同一个对象啊。然后呢，删除之后我再输出，大家看这边结果会怎么样？你发现就变成一个空的了。然后呢，我先删除这些注脚啊。然后呢，它还有一个方法叫做 has， 这个跟 map 是一样的，对不对？我们输出 m 点 has， 我们判断一下当前它里面是否有当前这个 key 所对应的值啊。大家看，返回的是一个布尔型的值，因为有嘛，所以说返回一个 true。这个呢是它一些常见的方法。大家再看，我呢再定去定义一个 map， 比如说我先把这个先注释掉啊。大家看，比如说我再定义一个 map 等于 new map。刚才我们是不是通过 set 的方法给它设置值，对吧？当然它这个参数呢也可以直接设置。注意，我现在呢把一个数组作为它的一个参数，然后大家看里面的每一个成员都是一个数组，比如说这里面还有两个数组，第一个数组呢比如说有一个 name 属性，然后呢比如说对应的是慕课，第二个数组呢假设有一个 age 属性，比如说我随便写一个值，假设是个5，这时候我打印出当前这样一个 map。 大家看哦，它的参数呢是一个数组，然后里面的每一项还是一个数组。大家看这时候数字 map 会怎么样，大家没有发现每一个数组都是作为它一个成员，然后呢数组里面的第一个值表示它的 key， 而第二个值表示它对应的 value， 这个 age 是不是也是一样的，对吧？所以说呢这也是一种很常见的方式啊。对于 map 呢其实也有对应的 size 属性，保存它的结果是不是 2， 这个跟 set 是一样的啊。然后呢当然我们也可以通过比如说输出
map 点 has， 它的谁？我们看一下当天有没有 name 这个 key 啊，代码17行是不是输出一个 true， 因为有 name key 嘛，对吧？当然同样的我们也可以通过 get 的方式获取到对应的值，比如说 get age 获取值是不是应该是5啊，这都是一样的。但是大家再看，比如说我 map 点 set， set 什么呢？我再 set 一个 name， 比如说这时候我变成一个张三，假设写个名字啊。大家注意，在我们原来的 map 当中是不是有一个 name 属性对应的是慕课，然后呢我现在又设置一个 name 属性对应的是张三，这个时候我再输出这样一个 map， 大家想一想会怎么样？大家仔细看啊，代码第19行输出的是不是 name 属性变成了张三？因为我们说进人柱的方式 key 一定是唯一的嘛，对吧？所以说当我设置的时候，如果它 name 属性是一样的，那么你设置这个值就会把原有的值呢给它覆盖掉，这个也要注意啊。当然我们也可以通过 map 点 delete 的方式去把我们比如说 name 属性删掉，那这时候输出的 map 是不是只有 age 这样的一个属性啊？这个呢都是它的一些常见的方法啊，这个其实也并不复杂。然后呢我们一起再看一下对于 map 我们应该如何去便利它。其实它的便利方式跟 set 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想循环便利当前这样一个 map， 我们通过 for each， 对于 map 来说它的 key 和 value 是不是不一样的，但是呢对于 set 来说它的 key 和 value 是不是一样的？大家一看我们怎么能输出 map 里面这个不一样的 key 和 value 啊？大家一看，比如说 for each 的话，第一个参数是不是应该是 value， 第二参数呢是 key， 然后呢我在这边直接打印出这个 value 和 key 所对应的值啊，保存，大家看这边是不是 value 和 key，value 和 key， 一定要注意啊 ，for each 方法里面第一个参数是 value， 第二个参数是 key。然后呢，那我们再看，再比如说我们能不能通过 for of 去便利呢？比如说 for of 当前这个 map， 大家注意啊，如果你用 for of 便利的时候，它的第一个值是 key， 第二个值是 value， 这两个大家千万不要搞混啊，这个前面是 value， 这个前面是 key。这个后面是 key， 这个后面是 value， 这个不要搞混。然后呢我输出这个 key 和 value 的值，大家看其实它也能够顺利的循环便利出来。然后呢我们再试一下对应的点 keys， 当然 keys 是个方法，所以下面的括号，如果你用 keys 的话，那它取到的是不是就是当前这样一个 key 啊，对吧？然后呢我们只输出 key， 保存，大家看 name 和 age 对应的是不是当前我这个 map 的 key，然后呢跟它对应的是不是还有个叫做 values 点 values， 这个循环便利的对应的是不是 value 所对应的值？大家看是对应的是不是就是慕课，然后是5。另外跟它对应的是不是还有个叫做点 entrance， 然后 entrance 里面是不是又包括 key， 然后呢又包括对应的 value 啊，然后呢我们输出 key 和 value， key 和 value， 当然这些便利方式呢大家用哪种都可以，我们可以根据自己实际情况去选择对应的值。那对于 map 来说它有什么样的应用场景呢？其实跟我们前面说过， map 它和我们的对象其实是不是一样的，都是这种建人柱的方式，只不过里面存的 key map 可能更加灵活嘛，所以说其实我们对于应用场景来说它的应用场景和 object 是一样的，但是呢又有一些差别。比如说大家想想，如果我们想去判断当前这个建人柱里面是否包括某个属性，那如果我们用 object 应该怎么做？我们是不是可能要循环便利当前这个对象，然后呢去看当前是否包括某一个属性？但如果我们用 map 呢，我们是不是直接通过点 has 就可以判断出它就有哪些属性？所以说 map 其实它的 API 呢更加的灵活，然后呢 map 的 key 也更加的多种多样，对吧？除此之外呢，大家想一想 map 是不是也有这样的 size 这样的 API， 我们可以直接获取到建值对的个数，但是我们有方法能够获取到对象里面有多少个属性吗？可能你还得循环便利去一个一个自己去计算，对吧？另外呢对象我们说它是不是有自己的原型，然后呢原型链上面的这种建的名字是不是有可能跟你自己定义的这种对象上的建名是不是有可能会产生冲突，对吧？这些也是一些问题。另外我也看过很多资料啊，
很多资料上说，如果对于这种频繁的这种增删这种渐进式的方式这样场景，其实 map 更具有一些性能优势。当然我看的资料也没有说到底比 object 到底快百分之多少，没有这样的数字啊。但是呢，确实很多资料都显示说 map 对这种频繁的渐进式的这种增加呀删除这种场景的话，它比对象的这种性能更加有优势。这些其实是不是都是它们的区别？当然你用 object 的应用场景其实都可以去使用 map。 所以呢，通过这个讲解，我相信大家对于 map 应用场景也都了解了，其实你使用到 object 的地方都可以去考虑使用 map。 然后学习完 map 以后呢，其实跟 map 对应的还有个叫做 wake map。 我们前面学 set 的时候是不是有个叫做 wake set， 这里面又有一个 wake map。 注意 wake map 的结构其实跟 map 的结构是相似的，但是它们的不同点在于 wake map 这种结构的建名只支持引用数据类型。哪些引用数据类型？比如前面我们说的什么数组、对象或者是 function， 是不是都是引用数据类型？大家再看，比如说我们定一个 wake map 等于 new wake map， 然后呢我们给 wake map 去设置值，比如说通过 set。 大家注意，比如说你设置一个1和2，你看这边会怎么样，是不是报错嘛，对吧？因为它的 key， 刚才我说是不是必须是引用数据类型，比如说它的 key 是一个数组，我们看这样可以吗？是不是就不会报错，对吧？比如说我们输出当前这个 wake map， key 是不是是一个数组，而 value 呢就对应到后面这个值，这个没有问题。再比如说呢，我们给 wake map 再 set 一个，比如说一个对象吧，比如说 name 属性对应的是 mook， 然后呢它对应的值比如说一个 yes，当然这时候也是可以的啊，因为它的 key 呢是不是必须是一个引用数据类型，这个一定要注意啊。另外呢，其实 wake map 和 map 一样，它也具有相同的 API 啊，比如像 get 获取、has 判断是否有某一个属性，然后呢 delete 删除，这些方法和用途其实都是一样的。但是我们试一试，我们现在就用 vm.clear， 我们看看能不能把它清空掉。大家一看哦，有没有发现报错了？因为 wake map 不支持 clear 的方法，同时 wake map 也不支持便利。所以说我们前面讲过像什么 keys 啊、 values 啊、 entrance 啊、 for each 啊，这些方式其实在 wake map 里面都不能够使用。当然 wake map 其实也不包括 size 啊，比如说我输出它点 size 保存，但是这边其实是不是也获取不到，因为它不可便利，所以说也没有这样的大小。另外 wake map 和 wake set 是一样的，它也是一种弱引用，也就是说这种引用类型的值如果被垃圾回收机制回收了，那么它里面实际所对应的那种键值其实也会被回收掉。这里面我给大家讲一个应用场景啊，大家仔细看，比如说当前我定一个 wake map 等于 new 一个 wake map， W 大写啊，然后呢我们就获取网页里面的元素，比如说当前有个元素，然后呢我通过 document.get element by tag name， 然后呢比如说我获取一个 h1， 因为当前我们这个标签是不是就是 h1， 对吧？比如说我会叫这个元素，然后呢大家看，我把获取的这个元素啊去设置到对应的这个 wake map 里面去，比如说当前这个值，然后呢它里面可以存储一些信息啊，比如说我就写个 info 吧，就表示你想存储信息这个意思。然后呢大家看，我们是不是可以通过 vm.get 的方式把 element 传进去，是不是就能够获取到你想存储的信息。当然这个信息到底要设置什么根据实际需求自己去定啊，我这边呢只不过是演示语法给大家设置一个 info 这样的字符串。然后呢刚才我们说 wake map 它是不是一种弱引用，所以呢它不会被计入垃圾回收机制，也就是说当前这个节点啊，大家看对于 elem 这个元素它是不是引用这个节点，所以呢前面课程当中我们说过垃圾回收机制它会记录当前你引用的次数，那么对于节点来说 ELEM 是不是引用一次，所以说当前引用的次数是不是一。但是 wake set 它是不是一种弱引用，所以说虽然 wake set 它引用了这个元素，但是当前引用的次数并不会增加，所以说对于这个元素来说它总的引用次数是不是还是一。所以大家想想，如果有一天比如说当前这个元素被删除掉了，也就是这个 DOM 元素呢被移除掉了，
那这时候如果这个元素被移除，那接下来它这个垃圾回收机制它的计数器是不是就变成了零？因为这个 wake map 它是一种润用，所以说它对于这个元素呢并不会产生影响。当垃圾回收机制发现引用的次数是零的时候，那么其实这个元素是不是就会被回收掉？然后呢 wake map 里面保存这个进人对，其实呢它也会自动的消失。所以说这种 wake map 的结构其实是有助于防止内存泄漏的。这个呢就是我所说的 wake map 的一个应用场景。这节课呢我们讲了 ES6 当中一种新的数据结构叫做 map。它跟我们之前了解的对象很像啊，它呢也是这种键值对的方式。只不过呢它这种 key 的形式呢更加的丰富。它不仅局限于像字符串啊或者 symbol, 它可以是各种各样的数据类型。然后呢它也有一些常见的方法，比如说设置值是 set, 获取值呢是 get, 判断是否包括某一个值是 has, 删除呢叫做 delete, 然后清空呢是不是叫做 clear。同时它也有相应的便利方式啊，比如说我们通过 for each, 通过我们的 keys, values, 或者是 entrance, 是不是都可以。然后其实 map 的应用场景和 object 是一样的，只要你想用到键值对，那么其实你都可以用 map。另外呢我们是不是也讲了一个叫做 wake map, 它跟 map 的结构是一样的，但是呢它里面的键名只能是引用数据类型，并且呢它也是一种弱引用的形式。所以以后在做项目的时候，如果我们用到这种键值对的形式，大家是不是可以把 object 替换成这种 map 的形式啊？大家呢以后可以去尝试一下。